走在这座边疆小城，感受着它的平凡与不凡。金沙江上屹立着一座世界级水电站，它平静温和，却在分秒间将千里之外的万家灯火点亮。灯塔下的江水远送着一艘又一艘的货船，吞吐量超千万吨的水富港是他们坚实的依靠。而岸上的人们，他们爱生活，更懂得享受生活。离城市不远的地方，有一座湖边小镇少女坪。这个小镇太适合放下所有的情愫，享受当下。在桃源路，在沙滩上，在栈道间，寻一处静谧，享一方悠闲。云端之下，峡谷之上，这里就是西部大峡谷。它就像是预判了所有的预判，纵使四季更替，可无论什么时候来，它总能给到你欢乐和惊喜。铜锣以绿意相邀，我便赴一场自然之约。泛舟仙女湖上，仿佛游走于山水画卷间。当置身林海之中，便连结了自然与自我。它是人们口中的万里长江第一港，心中的滇北明珠，而它最亲切的名字叫水